拍下雨的戏通常就是花点钱租个水车，水车就是搭载大水箱的那种车子，它可以帮你洒水，制造下雨的效果。不过水车有一个问题，如果储备的水洒完了，就得加水。有时在荒山野岭拍片，根本找不到水源，水车就得开到很远的地方去加水。加水需要时间，行车往返也要时间，拍片作业会受到耽误。记得拍嫁妆一牛车时，有几场下雨的戏，我想要的不是绵绵细雨，而是猛烈的倾盆大雨。那时的场景在山郊野外，不可能有水源的。我突发奇想，若是能有消防车来支援，那就太好了。我们真的硬着头皮去拜访当地乡下的消防队，没想到他们竟然答应，而且还应允派2辆消防车来帮我们造雨。到了约定的时间，2辆消防车真的开到我们的片场，2管水柱喷向天空，水滴自然地倾盆落下，真是完美。可是正当我们拍到一半时，雨突然停了，演员全身湿哒哒，处在那里不知道如何是好。怎么了？发生了什么事了？原来是消防队员接到勤务通报，把消防车开走了。现场所有演员、工作人员都转头望着我看，怎么办？当导演就是要在出状况时做出决定。我先从口袋里拎起一颗胃药吞下去，然后快速地在脑里沙盘推演。若是先换拍别场戏，现场已淋湿，清理场地，重新布置，演员重新做妆，是很大的工程。但若是等，不知要等多久。万一消防车不回来了呢？如何是好？当时我的心里虽然很煎熬，但完全没有生气和抱怨的情绪，因为我知道消防队的使命是救火，有火灾当然要优先去，耽误我们拍片算什么？再者，人家消防车跟消防队员并不是我们花钱雇来的，他们本来就不用听命于我们，受我们的支配。多年后我回想起这一段往事，我觉得是神给我上的一堂认识恩典先修课。恩典是白白的给，不是交易。恩典不是我们做了什么换来的，也不是我们花钱能买到的。恩典是施恩者无条件要给你的，我们只需要接收。不过我们也要搞清楚，恩典的主权在于赐恩者。圣经上说，赏赐的是耶和华，收取的也是耶和华，耶和华的名是应当称颂的。当我们从神那里领受恩典，重要的不是我们该怎么回报。事实上，我们没有任何人配跟神做交易。重要的是，我们可以借着领受恩典来认识神，认识他是一位什么样的神，他的心意是什么，进而跟他建立更真实的关系。这往往才是神要的。旧约时代，神差遣摩西领以色列人出埃及。当以色列人在旷野漂流时，神从天上降下玛拿给他们当食物。神要他们每天按时去收取当取的份。有人却自作聪明，或对神没有信心，一次多收好几份拿回去储藏，结果都坏掉。他们当中有人不满每天吃玛拿，开始发怨言，甚至说出不如回埃及当奴隶吃锅边肉这种话。神生气了，给他们吃不完的肉，当场击毙他们。以色列人在旷野绕行40年，神不只让他们有食物吃，听说玛拿很营养，而且还让他们的衣服没有穿破，鞋子也没穿坏。如果是现代人，可能会抱怨都穿一样的衣服、一样的鞋吧。如果把心思全摆在这些吃喝穿的花样上，那就大大漠视了神拯救以色列人
出埃及的初衷，脱离为奴的身份和奴性，拥有神百姓的身份以及尊贵的生命。恩典是白白给的，没错，但神要在恩典里磨塑我们，让我们更像属天的百姓。上帝的恩典并不只是要让我们吃好穿好住好，若是这样，神不用派耶稣来为我们被钉十字架了。那一年我的恩典先修课后来怎么样了呢？我吞了胃药后，叫大家在原地不动等，大概过了将近1个小时，我又吞了1颗胃药后，突然听到欢呼声。我起身往山下看，那2辆消防车正浩浩荡荡地朝我们开来。结果应该都猜得到，我们顺利地把那几场雨景的戏都拍到了。对了，为什么消防车那么快就载着满满的水回来了？消防队员说，有人恶作剧谎报，没有火灾了。感谢主。